嗨，我是小季。那前两天介绍小米开关和冰箱的时候，不是说还有几个新品要开箱吗？那这台呢就是小米今天发布的新品米家洗衣机直驱滚筒10公斤超薄全嵌。那咱们先看一下外观，再来看看它有什么特点。外观部分呢和前几天发布的超净洗其实是一样的，整体呢采用了超薄的机身设计，总深度呢是577毫米。而一般做嵌入式都会跟这张图一样把门呢留出来，加上后方需要预留的30毫米，刨去门就是555毫米。对比我之前用的洗烘一体彩屏智头版呢，整体净深呢浅了135毫米。所以这台洗衣机的第一个特点就是能满足我们在橱柜或者这个衣柜的下方完整内嵌的这个需求。而且这个智头洗虽然净深做浅了，但它呢把内筒增大了，对比米家普通的滚筒呢，直径从500毫米做到了530毫米，所以整体也是10公斤的版本。像床单4件套什么的，完全是没有压力的。而且开口变大，筒身变浅呢，拿取衣物也会更加方便一些。那对比已经上市的超净洗，智头洗呢少了这个烘干部分，增加了智能双头和这个精华液高压喷淋功能。打开添加口呢，可以看到左边可以添加柔顺剂，右边呢是清洁液。这两部分呢一次性加满，大约可以使用1个月左右的时间，非常方便。缺液的时候 App 和面板呢都会有提醒。那每次投放的量呢也是按照衣物的重量智能匹配。当然了，你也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在 App 里设定这个投放的倍数，比如说想少放一点柔顺剂呢就选0.7倍，想多放一点洗液呢就调高一些。而且这次智头洗呢还有一个重要功能，就是刚才说的那个精华液高压喷淋功能，就是这台机呢内置了洗液预混仓，每次要投放洗液的时候呢，都会先在这个预混仓里与水充分融合，然后再通过密封圈上方的精华液高压喷头，以120度广角扇面方式由滚筒外沿向内喷淋这个衣物，再配合滚筒的转动，均匀的覆盖到衣服的表面，这样会更加快速地将这个洗衣液渗入这个衣服的纤维内，从而降低了磨损，缩短了洗衣浸泡时间。那除了智头洗和这个超薄设计以外，电机部分呢也是 DD 直驱电机，直接与滚筒这个连接。可以看一下，这是放了11件衣服之后，洗完甩干的时候这个分贝值。还有呢，就是跟我之前洗烘一体一样，这个电机是10年质保。另外呢，减震部分也进行了优化，可以看一下甩干时候这个水杯的水的波动。那软件部分呢，除了常规的洗涤模式以外，闪电快洗模式呢可以做到12分钟完成。比如说见纹身的衣服呢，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快速的洗干净。那如果想要香薰护理的话呢，还可以在柔顺口投放香薰液，机器会加热到50到60摄氏度，蒸汽喷洒。那自清洁方面呢，带有多重筒内自清洁，可以通过95度的高温呢冲刷这个内外筒。门封这次呢用的是纳米抗菌材质，可以更好的保证筒内洗衣环境的卫生洁净。那米家洗衣机能切入米家，这是必须的了。洗衣机的当前状态和各种设定呢，你都可以通过 App 来查看控制，远程的控制呢或定时都可以。比如说上班前你把衣服放进去，因为有这个双投放，你也不用一早就把这个清洁液放进去，洗涤程序开始呢，它才会自动喷洒。那下班到家的时候呢，就洗完了，直接晾晒就可以了，还是挺方便的。那定价方面，我猜首发应该是和那个带有洗烘的这个超净洗是一样的，1999。有现在知道价格的，也可以打在弹幕上。就我知道这台智头洗 Pro 并不是米家洗衣机里边最有性价比的，但超薄的设计搭配双智头和这个喷淋系统，再结合 DD 直驱电机10年质保，确实可以满足部分对于洗烘一体没有需求，只想找一台完美内嵌且更看重这个衣物洗涤的小伙伴选择这么一个产品线。好了，那关于这款产品还有问题呢，欢迎在下方留言，我尽量一一作答。下期呢，还有一个小米新品，我现在还不能说。如果你想看到更多智能家居新品开箱呢，可以关注我一下，来个3连就更好了。我叫小季，那我们下期见。